不多的时间，却偏偏还有不少眷恋。问过自己千遍万遍，最不舍的是哪一个瞬间？就在江湖之上，万里风光，谁不曾流浪？ 谁不是守着聚散的缘，隔天涯赏原谅。就在江湖之上，少年轻狂，千杯不醉入愁肠。人间一趟，如梦一场，江湖笑望。 据说争相围观者不知多少，只为目睹那红绸一见。今日，你们俩也算长了见识了。嗯，也只是少时心性，做事情太夸张了而已。是啊，竟这般招摇。哎，你们俩什么态度啊？这可是你们俩无法觊觎的高度，我看你们纯属妒忌。诸位若想尽兴，可上台来比试一番，一炷香内。 只要没有落身台下，谁最后一个摘得筹花，便可亲自一试少师剑。少师剑，是了。李莲花，你怎么上来了？ 人证面具，相见落花有主。哼哼 <laughs>、啊。别留花你踩了什么狗屎运啊？狗你个头啊！<laughs> 这位朋友并非是四顾门的故友。 未曾见过，敢问尊姓大名啊？哦，在下姓李。李，李什么？啊，李莲花。 哦，原来是李神医啊！久闻大名。嗯、那今日试少时剑的机会就落在你的身上了。呃，可是，在下不太会使剑啊。不必计较，守守了？下下下下下！哎，各位，是萧大侠说的，相信摘得花便可。 怎么不算呢？各位可都是江湖上响当当的人物，别不服输啊，是吧？方公子说的在理。李神医与相医同姓，也算缘分。李神医，睡觉吧，快去快去。 这这这！你竟敢毁少师！啊，各位，有话好说，这当中肯定有误会。嘿嘿嘿，这剑到底怎么回事啊,啊？这个剑是假的呀！啊，这是假的！这怎么？这怎么？肯定不是真的！你为什么说是假的？这个剑啊，仿的真像。 连剑柄上的雕纹，它都完美无缺。可我听闻李相英十五岁就得此剑，剑不离手五年，但是这个剑柄上却没有丝毫的磨损，实在是太奇怪了，一点磨损都没有。来，看看。